大自然的馈赠，实现野果自由的一天。今天我们穿过这片茂密的丛林，带大家来体验一把进山摘野果的快乐。我们首先找到的就是这棵结满硕果的番石榴树。这棵果树其实是20年前我们自己家种下的，但后面一直无人打理，所以几乎沦为野生。像这种泛白的就是熟了，我们摘一个尝一下。在我印象中，这棵番石榴基本四季都在结果，所以它也承载着我儿时满满的回忆。味道很清甜。我们继续出发去寻找真正的野果。快看，这里又发现一颗野生无花果。这个树长了很多果子，但是树枝都被人砍掉了，估计是挡到旁边的路了。没了树枝遮蔽的无花果看着像营养不良似的。它下面好像有一个熟的。果真是只有一个熟的，被小维的火眼金睛给发现了。只有一个，那也总比没有的好，好歹能尝尝味儿。红彤彤的，看着超级漂亮。就一个果子，咱俩一人一半。哎呀，好像还没有熟透，里面还没有结蜜呢。来浅尝一下看看。虽然没有蜜，但是还挺甜的。果肉绵密清甜，还散发着它特有的清香。这还没结蜜呢，就这么好吃，不敢想象结了蜜的得有多甜。无花果才刚下肚，转头小维又炫起了旁边的碾子果。这个拈子果在我们前2期视频有出现过，它可是在我们这的野果圈有着崇高地位的一种野果。它不仅好吃，用来泡8+1也是十分耀眼的存在哦。试问，谁能抵挡它这红里透紫的果肉散发的诱惑？走，继续找下一种野果。这里又发现一颗番石榴的兄弟。这个番石榴跟前面的番石榴是同父异母的兄弟。这种番石榴在我们这是叫番桃子，特点就是个小，肉红香软。又香又甜，这个吃起来香甜软糯，我个人认为比那种大的番石榴要好吃很多。番桃子在我们小的时候特别常见，所以它也成为了我们儿时不可或缺的一种野果。这种野果因为它太香了，所以很容易招虫，吃的时候一定要擦亮眼睛，不然一口下去很有可能吃到满嘴的蛋白质。不要问我为什么知道。野果的香甜让人心旷神怡，同时也把我们的思绪拉回到了那个快乐的童年。